接下来就让我们来听刘德章模仿李圣杰演唱，到底会有多相似呢？看见你和他在我面前，证明我的爱只是愚昧。你不懂我的那些憔悴，是你永远不曾我的体会。为你付出那种伤心，你永远不了解。我又何苦勉强自己爱上你的一切？你用狠狠逼退我的防备，紧紧关上门来默数我的泪。明知道让你离开他的世界不可能回，我还傻傻等到奇迹出现的那一天，直到那一天你会发现，真正爱你的人独自守着伤悲。谢谢。哇塞，这个也是他这个李圣杰哦，因为很少看人家模仿李圣杰，然后你只要把眼睛闭起来，就感觉是李圣杰在唱，但是他可能还要加强的是那个表情。像那个张学友，他就有很多表情动，你可以去看李圣杰，他唱歌很喜欢这样，有没有？他眼睛很喜欢闭起来，多了就变李炳辉哦。